如果你也热爱电玩、收藏玩具，千万别错过这间港仔玩家。它就在罗东夜市旁的大通商店街里，光是门面就超吸睛，门口摆满满满的公仔、小玩具，还没走进去就让人眼睛一亮。门口还有只超可爱的电猫在迎接大家，它也是店里的人气明星，等一下再好好跟大家介绍。门口左右两侧各有一个大橱窗，右边这一橱窗根本就是马里奥的世界。蘑菇王国经典角色一字排开，还有游戏机与周边，满满任天堂风，感觉就像走进游戏世界。左边这一整面满满的经典角色大集合，卡比、宝可梦、迪士尼、皮克斯、小小兵、星际大战、吉普力，还有各种人气动漫与游戏角色，满满一整墙，每一个都想带回家。还没开门进去，光站在门口就看半天，喜欢收藏的人绝对会第一眼就被吸引。一走进来，满满的公仔、动漫周边直接映入眼帘，各种人气角色、限量款、经典收藏，种类多到逛不完。这些大多都是老板从日本亲自挑选带回来的，不是随便的普通货，每一件都特别有质感。喜欢挖宝的人，光这一区就可以看好久，在这里慢慢逛，慢慢看。这么多宝物之中，还有一个闪闪发亮、超级稀有的大宝藏，就是这个。老板特地从日本带回来的超珍贵宝物，30周年纪念版1:1等身大的皮卡丘玩偶，蓬蓬软软，超级可爱。有缘人一定要把握机会带它回家。接着就是大家最关心的电玩区 ，Switch、PS5 这些新旧主机应有尽有，还有各种新旧游戏片、二手游戏，游戏片都是台湾正式代理的正版货，买得安心又有保障。老板还特别跟我介绍这台最新机种 Nintendo Switch 2，不论画面、操作还是整体手感都全面升级。想抢最新主机，体验全新世代，来港仔玩家就对了。这里最特别的是，还有专业主机维修，不管是读不到片、摇杆漂移、充电异常，都能现场处理，不用寄来寄去等很久。这里也提供二手游戏、玩具寄卖服务，想卖收藏或是想挖宝都很合适。店里还有平价专区，从39、49到79元都有，还有买3送1、买4送1的优惠。想挖宝，想多带几样也不伤荷包。说到店里的亮点，绝对不能错过这几只可爱的电猫。它们自在的在店里走来走去，有时候还会窝在展示架上休息，模样超级疗愈。很多人专程来这里，不只是为了游戏跟玩具，也是为了这些可爱的猫咪。有猫咪随性陪伴的电玩店，让整间店多了满满的温度与亲切感。这里不只是一间电玩玩具店，更是属于玩家与收藏爱好者的温暖小天地。有满满的收藏、最新的主机、专业的服务，还有猫咪们温暖的陪伴。喜欢电玩、热爱收藏，一定要来逛逛港仔玩家。详细的店家资讯都放在说明栏啦。想看更多在地特色小店，记得订阅我，下次再见咯。等等，先别走，再带你们偷偷逛一下店里。下一次我们再一起挖宝咯。